用放屁音效整媳妇。哎呦我的妈！啥呀？不是放屁，你至于吗？哪那讲究的呀？屁乃人生之气，岂有不放之理？那个背锅里。不是香屁不臭，臭屁不响啊！那香味儿，烤肉味儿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是不是要窜稀呀？我这你憋住。你快点的吧，你干啥？上卫生间去拉去。哎，我没事儿，不用去。哎呀，我没有，我自己还感觉不出来吗？我有没有？我肚子舒不舒服我还不知道呢。没事没事，来玩吧。你瞅你这干那个恶心人的事儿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我不是故意的。你这声啊，那都是没屁硬挤屁，你咋不把屎挤出来呢你？你赶紧给我滚出去！我没事，该上哪儿去？我没事，我挤你干啥？挤它干啥呀？那玩意儿就是可能肚子是有点难受。我说没说你肚子疼，你去蹲着去拉屎去。你在我被窝里干啥呀？你叮咣呢？啊，就你给我过，年放炮呢？几百响的这个。就你那啥，就你那个蛋糕，过期蛋糕给我吃的。哎呀，老难受了，这肚子。难受你就赶紧的，别在这待着。哎呀，不行，不，哎呀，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哎呀，哎，哎呀，你还对着我？哎呀，行，哎呀，哎呀，不行，哎呀，哎呀，你赶紧的，你赶紧的，跟我上卫生间去，上卫生间去，上卫生间去。我不去，没事，没有。你去不去？你不去我走。去你走吧，我不去。他妈恶心人呐！趁媳妇不在，偷偷把大酱抹手上，假装放屁蹦出来。Later. 你解决好了？啊，没事儿。刚才肚子不好，不舒服，现在舒服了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要我要气死了！刚才肚子不舒服，好了现在啊，你确定好了？好了，那我躺下了。躺下吧，没事儿，躺吧。我被窝里这股屎味儿。哎呀，你不说你好了吗？哎呀，别动媳妇儿啊！哎呀，拿张纸。咋的了？哎呀，